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的天气非常的不错，开着车去市里边吃一顿饭。前两天双十一买了一些东西，一会儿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双十一大家都买了什么东西？你把妹妹的小馒头吃了，你能吃完呢？没有啊？吃了。不吐了。你在修什么？修墙啊？那墙呢？我怎么没看见啊？然后这有一个灯字，好，修吧。小心。我们要拆快递啦！快来，快来！写。你写的啥啊，小文？我写的拖车。扎进去。慢点啊，别拉着手。没有扎开，扎一下。用尖尖。双十一买的货就到了，已经。看手啊，看手。这个手不要去那刀片那动。好。我的车到了吗？你的车还在路上。好，这边呢？双十一那个快递太多了，路上堵车了都。慢点看手。好嘞。好。来，把刀收起来。把刀收起来。好，你慢慢转啊。你能拎动吗？你能拎动吗？发烧咳嗽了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看这里边都是什么呀？扫地机器人，买了一个不智能的。等会儿。没有遥控器的吗？有遥控器，是吗？干嘛？有遥控器。为啥？那个毛。别放嘴里那个。要粉的。哎呀，那这个呢？这个是干什么用的？这是这是保护的，保护套。摘了。摘了。这个大，这个还厚，摘了。没有那么厚。这个用不用装？当然用装了。得开机。不是开机。干啦？干啦？这个呢应该是什么呀？短按，再次按启动清扫。短按一下唤醒机器。黑色的，它在干嘛？这个声音稍微小一些是吧？买了个洗涤机，618的时候买的，现在已经降了1000块钱了。用了半年多了，还可以。但是底下你床底下和沙发底下扫不到啊。哎，这是什么？为啥他会说话？对呀。为啥我告诉妈妈？你告诉妈妈干嘛？开始找。开始什么清扫？没有牙了。要干嘛？他来找你来了。这个比以前那个美的的声音要小一些，是不是？的面积要大了，还有个水箱，它可以语音控制，可不能给美的。
这个高级比咱们以前那个高级了，给美的做广告了。高级。那个不能语音控制，这个能语音控制。刚才这个数。有没有我们的车？哇，爷爷。哇哇！天天在卖车，天天在卖车。喜欢吗？这是什么车呀？天天买新车，轻点啊！哇塞！这是灌水泥的，是不是？好吗？好。我看这个车，这是1比55的。小安，开心吗？开心。喜欢吗？喜欢。这是不是你一直要的那个车呀？是。终于买到手了，是不是？它是灌水泥的。你会收吗？会。慢点哦，这样收的啊。哇，这个车好长啊，好高啊，是不是？跟咱们门口修路的那个车一样啊。妈。又发烧咳嗽了。咱们昨天那个扫地机器人。上2个礼拜留。奶奶看。哎，看。好，这个哪？对。来看。来看。这个车好高啊！看啥呢，子？想要啥呢？来这边来，子，来。俺上我给你吃饱了啊，这个可淘气啊！这车好高啊，是不是？比你都。哎。奶奶，你快看。啊，好的，我想吃这个呢，子仁快来，快来。看。来看。呀，小子仁不是小文，你喜欢哪个车呀？就喜欢这个。来看。这个车比你还高呢。走，子仁看这个的车。你看看那。转过来，看那，往这儿靠。下不责任起了啊，责任起了。爸爸，雾化吧，又咳嗽发烧，带上你的雾化。你在这儿凑什么热闹？看着20分钟啊。The next day， 双11买的牛肉、羊肉，这多少钱？20块钱，这么便宜，1斤。双11买的我的车。啊，对，你的车。快吃你的。然后吃火锅吧，今天咱们。这辣锅，真不贵啊，20块钱。生菜。 29块呢。你先把你的肉。先把你的肉吃了吧，你看，爸这儿放的肉都吃完了。这个熟了，你吃不吃？爸这儿没有肉了，这个是什么？萝卜。这个馅儿也好。上长的肉，你们吃肉。加烂了。吃肉。下肉，下肉。吃这个。豆腐。下肉吃。小文这不好吃，这小文叫他吃了。
油碟儿和干碟儿。滚的弄了，我才差不多。我已经吃了。这我就找出来。啊，双十一的肉，3个料碟儿。你的嘛？这双十一的价格真是实惠，20块钱1斤原切羊肉、牛肉。